好，这一个呢，我们来讲在这个混合节点啊。混合节点呢，是我们这个 Southern Designer 中最常用的一种节点，它为我们图表当中的素材或者节点提供一个混合运算的一个功能。我们常规的那种加减乘除的那种运算，比如说 Photoshop 里面那种叠加、正变叠底啊。过滤啊，那个滤色啊，还有颜色减淡啊，颜色加深呢、啊，像这些混合的一种节点方式啊，在这个 Southern Designer 里面也有这种混合的模式。我们来讲一下它的创建方式。创建方式呢，摁住键盘上的空格键，点击一下，然后呢，直接输入 B L。BLEND 对吧？END 好按住空格键，直接输入 BLEND，并没有看见它，其实它就在这里啊，因为我们是中文版，中文版呢它没有给我们提供那个，那么直接按空格键就可以看到它在这里混合节点，按空格键。空白键啊，空白键就可以看到混合节点，点击它，那么就可以在这里创建一个混合节点，对吧？这里叫做混合，也可以在这空白的地方点击右键添加节点，那么这个里面也可以找到混合节点，或者是通过我们快捷菜单上面的这个图标混合，看到没有？你把鼠标移到它这个上面去，它会弹出一个混合，直接把它多帅出来，也可以创建一个混合的节点。这是三种创建的方法，还有一种方法就是在这个里面啊，在这里搜索，直接在这个里面搜索 BLEND 啊，这个并没有看到啊，这个是因为中文版的问题。如果是英文版的话，就可以直接你输完这个英文的，它就自动就出来了啊，好吧？这个呢没有呢，只能够在里面去找，那么这个就比较的麻烦啊，可以自己慢慢去找啊，慢慢去找。但是啊，但是怎么说呢？一般。你可以在这个里面啊，选择这个原始节点这个里面，把它往下拉，就可以找到它这个混合的节点在这里，把它多拽出来，就可以创建我们这个混合的节点。比如选择这个节点，可以选择法线节点，你跟这个上面这个法线是一样的，好吧？因为中文版的话，你直接输入英文的话，它还是找不到，所以。英文版有英文版的好处，好吧？那么这里就是四种啊，一共有四种创建的方法。好，那么我们来讲一下它这个混合节点的一个组成方式啊。只保留一个就行了。哎，放大，按住鼠标中键滚动就可以放大这个尺度。然后呢？这个混合节点呢，它分为输出端，这个是输出，把这个输出到哪里去，对吧？这边呢是它的一个前景，这个钮是一个前景，这个是它的一个背景，这边是不透明度，不透明度也是阿尔法通道，我们可以选择一些阿尔法，也就是说一些黑白图，通过黑白的关系来。让它显示什么地方透明，什么地方不透明，好吧？这是等于是它的一个色哨，黑白色哨，把它放在这里。前景图、背景图、输出，就这个意思。好，那么我们双击它，就可以看到是右侧啊，有它的属性面板，这边是它的一个混合的属性。基本参数我们弹开它，里面就会有一些输出的大小、高度、宽度啥的啊。好，那么把这个它像素的大小，对吧？这个像素的大小，上面的是它的一个宽度，
官渡默认这是零，一比一的啊。好，像素的比例一般都是正方形，好吧，一般都是正方形。平铺呢，我们一般都是 H 和 V 的方式啊，都是保持默认的，随机重置。这个随机是不用讲了吧？好，这基本的参数没啥要讲了。然后下面呢就是它的一个不透明度，不透明度是它的一个显景色、显景的一个不透明度，好吧？这是它显景的一个不透明度。当然，这个不透明度呢是跟我们的这个透明色上里面配合着来使用的啊。当然，主要是共事前景色的一个透明，后面这个是它共事两个图层的一个透明。好，那么下面是它的一个混合的模式，混合的模式这里面就有一个加法啊，加法是添加，还有减去，还有一个正变叠体。添加实像、最大时、最小时、切换、划分、叠加，对吧？还有一个往下拉啊，还有一个绿色和油光，这些呢在我们的 Photoshop 里面也有这样的一种叠加的模式，但跟 Photoshop 是差不多是一样的，但是也有不同的地方。也有些地方呢会跟我们的 Photoshop 稍微有一点点的区别，所以不要认为这个东西就完全跟 Photoshop 的那个叠加方式、那个混合模式是一样，它是不完全一样的，好吧？最好是以我们这个软件里面的一些翻译来理解的这个东西比较准确，好吧？就添加、减去、加减乘除这些东西，对吧？添加、减去、正变、叠体啊。还有划分、叠加、绿色、油光，好吧，就有这么几种混合的模式。好，下面呢是 Alpha 的混合模式啊。Alpha 混合模式啊，它这个里面有四种模式，第一种就是来源于 Alpha 本身的这张黑白地图，来源于这张本身的 Alpha 地图。第二个是忽略 Alpha，忽略 Alpha 就等于它。这四张 Alpha 地图不起作用，对吧？还有实现 Alpha 混合，还有预成的 Alpha 混合，这两种方式啊，后面我们到真正用在实际工作当中的时候，我们再去实际的案例里，我们再去讲，好吧？用到的时候我们再去讲，现在暂时大概先了解一下。大概就是一个实现，实现就是怎么说时来时去的。预成呢，就给它相乘上去的一种方式啊，简单讲一下，这个呢，当然这个东西本身我们不经常用到啊，可以忽略不计，好吧？因为这个参数很少去动到这里面的东西了，一般要改的话就是改上面这些，下面这个很少用到，好，这个暂时我们不用讲那么细，好，下面就是一个裁剪。裁剪的区域，裁剪就是从左侧裁剪，还是从右侧裁剪，或者从顶部或者从底部裁剪。就比如说这样图，我只要是一半，那么就把下面这里裁剪掉，对吧？就从底部裁剪，对吧？还有是从底左视图裁剪，从左边裁剪，或者从右边裁剪，对吧？就移动这些参数，就给对它进行一个裁剪。好，那么我们来演示一下这个节点到底怎么样去使用。首先呢，我们在这里给它创建一个填充图层。这个图层呢，把它颜色点击这个按钮，改一下，比如说我改一个黄色，对吧？好，再来添加一个填充图层。这个图层呢，我们把它颜色改一下，比如说改为这种蓝色。好，然后把上面这个图层呢，把它链接到前景色，
把后面这个蓝色链接的背景色。好，要回到这个图层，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个不透明度啊，这个不透明度，当这个不透明度呢，它只针对于这前景色体所用。我们把它现在默认是一，然后往左边移啊，我们双击这个啊，双击这个，双击一下这个第一个颜色，然后呢，我们改变一下这里不透明度，看啊，我们把它往左边移的时候，那么它就变成了透明的啊。我们再来双击这个混合的时候呢，它就变成了这个背景色，背景就说前景色已经透明了，看不到它了，那么它才会显示背景色。然后我们再把这个不透明度往右边移，那么 0.5 的时候啊，这里给个 0.5 的时候， 0.5 的时候呢，它就会前景色跟背景色各占一半，那么它就变成一个灰色。这个颜色可能用复制的方式啊，添加，用添加的减去，叠加或者划分，我看啊，最好是用添加的模式啊，添加的模式，好，我们用添加的模式，那么就可以看到啊，搭这个蓝黄色加上这个蓝色各占一半的时候，那么它就变成一个浅蓝色，对吧？又往左边拉，往左边拉，那么它前景色变成全透明的，那么它就显示的背景色。如果往右边拉，往右边拉，添加这个添加的话呢，它就以背景色显示啊，背景色，但是它变成白色，是因为我们这个混合模式不对啊。我们改为复制的模式，那么它又变成了一个黄色，因为它前景色的不透明度是一的时候，是完全显示的一种状态，那么它就会把这个背景色给它覆盖掉，就看不到它这个背景色，只看到前景色，好吧？好，改为复式的模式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啊，再来移动一下，现在就可以正常使用了啊。刚才没显示呢，可能是我们软件反应慢的意思啊。改为混合模式，改为默认的复制模式，这里改为 0.4 0.5， 那么就各占一半啊，各占一半，对吧？变成一个灰色，往左边来，那么它就变成一个前景色透明的，背景色就显示出来变成蓝色，往右边呢，它就变成一个黄色，前景色不透明，把背景色给它盖住，那么就完全的显示的背景色。如果我们在这个阿尔法通道里面啊，阿尔法通道里面添加一张黑白的图，那么它就显示出来的效果是不一样了。我们给它添加一张黑白的图，看一下啊，图形里面啊，在这个图案这个里面，图案这个里面我们看一下，给一张基本格，把它拉出来，把它放到这个不透明度这个里面去。好，双击一下看一下。双击一下这个混合地图就可以看到啊，缩小这个二 D 双狗啊，预览一下，就可以看到它上面的，就以这种按照基本格的一个透明度，白色的地方就显示前景色，显示这个黄色，黑色的地方就显示这个蓝色，看到没有？白色的地方显示前景色，黑色地方显示背景色，是通过它这个显示是通过色商地图、色商色照地图来显示的啊，来决定什么地方显示什么颜色，什么地方显示前景色，什么地方显示背景色，是通过这种黑白地图来把它贴到这个
车道东道、豆名东道里面去显示。啊，这个混合模式，第一个是复式，复式它是就是两个相叠加的一种混合模式啊。当然下面呢可以看一下，它有跟这个什么切换好像也是一样的啊，划分的话就不一样了啊，跟切换是一样的。添加矢向啊，正变叠底，添加矢向也是一样的啊。减去不对啊，添加，添加的话它的颜色就变了啊，也是这个黄色的话变成白色了，所以不要用添加啊。一般复式它跟添加矢向和这个切换是一样的啊。它所得出的效果完全是一样的。第二种呢就是添加，添加的模式呢就是刚才讲过了，两个相加的意思啊，两个相加然后颜色就变了啊，黄色变成白色。好啊，下面一个是减去啊，减去是从背景当中减去前景色的一个颜色啊，那么它得到的就是这样的一个效果。好，它所得到的一怎么样的效果呢，你可以自己去试一下就知道了，好吧，每一个都去试一下，添加最大值，最小值，切换，划分和叠加，都要通过自己去试一下，基本上就能够知道它得到怎么样的一个效果，好吧，就这几种混合模式要多去练一下。好好，还有下面的几种混合的方式啊，比如说这个添加矢向或者是最大值、最小值这些，对吧？添加矢向是这样，我们换一个图形来看一下吧。在空白地方摁这个空白键啊，然后在这里输入一个 P。P 之后拉到下面这里，选择这个图形，把它拉过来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它给摁住 Alt 键，点击在这里，就可以把这个给断开。好，把它拉到这前景色来。要这个呢，我们把它改为灰度啊，改为灰度，这个呢就可以。按 Alt 键把它断开，只保留是两个，一个是灰度啊，以灰度的方式。好，那么这边混合模式我们双击一下啊，双击一下，但现在是添加矢向啊，对吧？我们选择上面这个，就可以通过这个灰度啊，打开这个灰度，它这里下面有个滑杆，我们调整一下，看这样就可以调整它这个图像的大小。它这个呢就是通过灰度来调整它的一个大小，就添加和减少的意思。它这边呢有一个数值，它这里255是完全的显示，它的中间值应该是128是它的中间值，好吧，中间值。好，如果往左边的话它就变小，等于是直接把它缩小了。好，然后呢我们可以把这个混合模式改一下啊，比如说最大值，最大值的意思呢就是选择比较亮的地方，它的颜色信息比较多，那么就选择哪一个，选择下面这个调整它，看到没有，调整这个数值，那么这张图就变成了一张白色，就是颜色大于多少，大于最大是多少，那么它就选择哪个颜色啊，这个说起来比较拗口，真的啊，比较难理解，帮你们大概知道有这么一个意思就行了。好，这个混合模式就是最小值
选择最小值的话，它是选择的反的方向啊，选择下面这个灰度这里调整一下，你就可以看到这个图形的变化啊，看到没有？那这是它的最小值，好，拉到外面，就变成这个样子。拉为零的时候，就变成黑色的了。就说当它的颜色清晰，把这个255分为两半，128，当它大于128的时候啊，大于128的时候，那么它就会显示白色。小于128的时候，那么它就显示为黑色，是不是这个意思？那往左边来，它就变成黑色了；往右边就完全变成白色，对吧？好，你把这个显示模式改为最大值，它也是一样的啊。最大值它就正好相反过来了啊，反过来，那么选择这个，这边最大值的就是白色，对吧？最小值是变成黑色。显示黑色的话呢，等于是这个背景是不起作用，那么它就显示浅景色，那么它就显示这个物体，这个图层，好吧？那这是反过来，反转过来的意思啊，最大值跟最小值。好，还有下面有个切换啊，切换呢好像是我们移动看一下啊，不起什么作用啊。好，切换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它不起任何的作用。好，划分的话呢，就是一个黑白，那完全的啊，往右边的话，完全变成一个白色；往左边的话呢，它就是反转过来，看到没有？把这个图形反转过来，而且是以一种很硬的边缘来反转。反转过来，外面变成白色，里面变成黑色，就划分很明显的一个界限。好，那么下面我们再来看一下，还有一个什么叠加的模式选择下面啊，黑色完全没有任何叠加的效果，选为白色，越白你越往右边，那么它就往里面添加白色进去啊。越往右边就完全变成了白色，往左边来，那么它就变成这样子。128的时候，这里输入数值128的时候，在中间值255，这边是255，然后把这个拉到中间的位置变成128的时候，那么它跟原图这张图完全是一模一样的，这张图跟这个完全是一模一样的。得到的效果是一样的，往左边呢就变成黑色，往右边呢变成白色，好吧？它的中间值255，中间值是128。好，直接这样做的话可能太过于抽象了，我们在这里呢导入两张图来看一下啊，导入两张位图，导入两张 JPG 格式的啊。点击打开，好，然后呢，把它多出来到这个里面来，有点卡，稍等一下，OK，要把这些都给删除掉，把这些都给删除掉，好，这两张图给它拉过来，我们放大一下，把这个放到前景色，这个放到背景色，要双击一下，好，但默认的形式呢是叠加的方式，对吧？啊。我们可以改为复式的模式，复式的模式呢，它就显示前景色，背景色就看不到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添加模式就是两个颜色都看得到。这两张 JPG 呢是两张带有黑色背景的 JPG 图片，我们打开看一下呢，就一个黑色的背景，这边也是一个黑色的背景，两张 JPG 图片啊，好。两个黑色，那么它添加就可以把它添加在一起，可以使用减去，减去呢它就实显示背景图，也就是背景减去前景色，背景色减去前景色，那么就只剩下背景色，对吧？好，如果正面叠底的话呢，就啥都没有，就两个都没有了啊。
好，如果是店家此项，那么它这边就显示的前景色，但是它颜色变了啊。好，如果改为这种脆大石的话，那么它跟店家是一样的，就可以显示两张图片在一起啊，两张图片一起添加。如果选择碎小石，是什么都看不见了，哎，就变成了一个黑色了啊。如果选择切换，那么就只见看见前景色。划分的话，就变成一个黑白的啊，黑白反转过来，前景色啊。叠加的话，只看见背景色，而且它颜色也变了，看到没有？颜色也变了啊。OK，就这两种比较极端的方法啊。好，这两张微图我们把它删除掉。下面还有一个怎么使用阿尔法啊和不使用阿尔法，忽略阿尔法，我们把这两张图给它删除掉啊，这两张图。好，这两张图也给它删除掉啊。我们是在中间打开两张 BNG 格子，带有透明通道了啊，这两张图。是带有透明通道了，我们放到 Photoshop 里面去看一下，它的背景是透明的啊，那透明的背景看到没有？好，我们把它放到这个里面来，在这里点击导入位图，选了这两张带有 Alpha 通道的啊，然后把它放到这个里面来，好。这个把它链接到前景色，这个链接到背景色，然后双击一下看一下。现在呢，它是一个透明的状态啊。然后呢，用复制的方式，那么它是显示透明的。如果这个背景的话，我们给它添加一个填充色，这里呢给它添加一个，把它放在这里来，然后它。显示在这里，它本身是一个黑色，那么黑色添加这个前景色透明通道，那么它就带只显示这个背景就变成一个黑色。如果把背景改为白色，好，那么双击在这里，那么它显示也是一个显示前景色，背景就变成一个白色，这是它带有。透明通道，如果你它使用原来的阿尔法通道，如果忽略阿尔法的话，忽略阿尔法，把它交换一下，按住 Alt 键点击打开，这个点击打开，然后把这个放到背景色，把这个放到前景色，我们看一下，双击，它就显示前景色，前景色是一个白色，那么它就是一个白色，就看不到这个背景色，背景像调换过来，是吧？好，如果我们使用的是这个 Alpha， 使用来源 Alpha 的情况下啊，那么这边它也是看不到了啊，我们把它翻转过来。Alt 键点击一下，把这个重新链接到这个前景色，这个链接的背景色，双击一下。好，如果显示的是实线混合，那么它就可以看得到了啊。使用来源也看得到，如果使用忽略的话，它颜色变了啊，那颜色变了。使用异层的方式啊。把这颜色可以改一下，改为黑色，我们看一下。好，双击一下，它也是显示啊，这个背景色是黑色的。好，相乘是这样子啊，异乘。用实线的话呢，实线的话，背景色也是一个黑色。那么前景色也可以看得到。忽略阿尔法的话，背景色就变成一个白色。虽然说它现在是一个黑色，那么它自动。忽略阿尔法，没有阿尔法的话，相当于是一张 JPG
图片，那么的显示的是，把这张透明通道的变成了一个 JPG 的不带透明通道的、没有透明通道的一个意思。那么没有背景通道，没有 Alpha 通道，那么它就变成一个白色的底片、白色的背景。OK， 好，这是来源于 Alpha， 那么带有 Alpha 通道，那么它背景色黑色的还是黑色。如果没有 Alpha 的话，它就变成一个白色背景，好吧？好，那么这一个呢，我们就讲到这里吧。